毕竟唱歌这个东西就是传递音乐中的气氛和快乐。刚才在我的歌声中感受到了吗？我很快乐，你快乐吗？你的四周美女有那么多，但是好像只偏偏看中了我。恩爱过后就不来找我，总说你很忙没空来陪我。伤不起，真的伤不起，我算来算去算